家好，我是大军，今天下班了，准备去搞点饭吃，走，出发。今天订了一个大包，和亲人们还有大军一块吃个饭。这位采访一下，来俯视一下。对，大军，干啥？打个招呼。你好，大家好。就一句大家好吗？牛不大女人。完了呀。那个鸡子马上可以给倒过来，然后还要睡。大军，你真词穷了。大家好，今天带大家吃顿好的。所以一块吃饭的都是马赛克。要提鸡鹅，我今天请了吴亦凡吃饭。这五口饭。哇，现在呢？大军，这菜没上，还兑一瓶了吗？先素子嘴。素子嘴吗？啊，你这今天准备干几瓶啊？来个啤酒不倒。来，干了，敬这一杯敬网友。先干为敬。好。大军酒量牛逼哄哄的。1/2，然后呢，辣子鸡。各按他命。来。味道咋样？入味。大军新一年的。